我真的该走了吗？也许我走了，宇文邕就可以放下一切，去守护大周。可是，我真的不忍离开这里。在这个国家，在长安城，有我太多太多的牵挂。宇文邕才刚刚得到江山，看起来人心所向，百臣同心，但我知道还有无穷的后患在等着他，他一点都不轻松。突厥大军压境，看似要与大周和亲，其实目的昭然若揭。如果宇文邕为了我而回绝了突厥，突厥大军必会联合齐国大肆进犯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兄长，我已经完成了你的心愿，我是该走了。你想走？因为阿史那国主。大周与突厥联姻，本是国家大事，皇上理应迎娶公主。还说不在，那为何不敢看我？我只是把你当作真心朋友，所以才留下来陪你渡过难关。现在大周江山已定，不再需要我来牵制宇文护，所以我也该走了。朋友，真心朋友，看着我，我要你亲口告诉我，你为我流的泪都是假的。你口口声声说随我父皇权，这是在做戏。是，我是在做戏，所以我……好，既然是做戏，就得等散场。你要陪朕再演下去，直到这场戏散场。宇文邕，你做什么？演戏啊！朕不喜欢独角戏。参见皇上。平身。这里的家具怎么和大司空府里的一样？朕怕你不习惯，专门派人从大司空府搬过来的。你演完这场戏，朕就放你走。还记得这个吗？这不是我之前丢的那把吗？那日在大司空府，你为我包扎伤处，我很喜欢你发间的清香。以后
我就一直把它带在身上，就好像你在我身边一样。这不是我让你为我画眉的笔吗？让我再为你画一次眉吧。还想走吗？天大的事，交给我就好。如果离开我才能让你开心的话，不行，我还是不能放你走。于文佑。你们两个把这个放这儿。是。收在那边。是。唉，索性娘娘还是留下来了。像皇上这么好的人，娘娘到哪里去找？哎，陛下，那是做什么的啊？这呀是个秘密，皇上一直枕着太后在他6岁那年为他缝制的枕头。若离开了这个枕头，皇上便彻夜不能入眠。哦，哎，那把它放在这儿做什么？快拿走！皇上和娘娘是夫妻两个，不放这里放哪里？再说了，皇上可都下旨了，奴婢怎么敢把这么重要的东西拿走？娘娘，皇上登基之后第一件事就不忘宠幸娘娘，娘娘应该高兴啊！哎，娘娘，你去哪？奴婢陪你。哎，娘娘，那是盐，不是糖。哦，娘娘又错了，那是花椒，这才是桂花呢。娘娘，奴婢担心你这魂不守舍的做出来的点心，哎，真替皇上担忧啊。娘娘，啊，你为什么刚才脸一直红红的？是生病了吗？还是……我哪有？好，娘娘还请加把劲儿吧。现在御膳房的工人宫女们都在外面候着呢，若是娘娘一直这样耽搁着，恐怕整个皇宫都别想吃饭了。娘娘虽然有些不在状态，可做的点心还真是香。等皇上吃了，以后御膳房可就没有好日子过了。他们可别想做出跟娘娘一个味儿的来，因为呀，这可是我们娘娘带着满满的情、浓浓的爱做出的温暖点心呢。你呀，你那份儿给你留着呢，这小嘴儿比点心还甜。多谢娘娘，陛下就知道天底下没有比娘娘更好的人啦。江夜妹参见娘娘。她怎么也到宫里来了，还这么大张旗鼓？怎么？皇上以前好像很宠爱她，一个舞姬而已嘛。娘娘，不是陛下多嘴，皇上以前在大司空府的时候就风流之名外传，现在做了皇上，不晓得有多少女人想要讨好皇上。你瞧瞧这个江夜妹，
一定想要巴结皇上，才住到宫里来，还带了这么多东西，不晓得呀，要怎么讨好皇上呢？娘娘，青锁已然答应留下来做朕的皇后。果然，皇上争取了这么久，实在是可喜可贺呀。虏获美人芳心本来就是朕的拿手好戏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当初在大司空府便是美女如云，红颜无数。至于青锁嘛，就凭朕的一身潇洒风流。皇上，青锁她怎么了？难道朕有说错吗？青锁她对朕早就芳心暗许了，只要朕点点头，要青锁的芳心轻而易举，手到擒来。皇上，青锁，朕是说，演戏很累啊，我做了些糕点给皇上补补体力。青锁，青锁，青锁，你为何不早说他来了？啊，这皇上，突厥使者已在宫外等候多时。他们说，如果见不到皇上，便不回馆驿。皇上，国事要紧。宣，是。圣上考谕，宣突厥使者觐见。是。突厥使者阿尔汗参见大周皇帝。平身。谢皇帝。赐座。突厥可汗听闻大周百废巨兴，特派阿尔汗与舍弟利前来祝贺。长途跋涉，舍弟利偶得风寒，未能一同觐见，还望大周皇帝见谅。突厥与大周两方相邻，自然应该常来常往。请贵使代朕向突厥可汗致以谢意，传朕的旨意，派宫里最好的御医前去馆驿看病，一定要将使者医好。是。多谢大周皇帝。先时贵国文皇帝曾几番向突厥提亲，意欲联姻，而前不久贵国大冢宰与文护也已允诺皇上，与我国阿史那公主之婚约。贵使可能还不清楚，宇文护这逆贼谋杀先皇，已被朕亲手处决。哦，皇上英明神武，处事果敢利落，实乃一代霸主。可我突厥可汗并未知贵国朝堂巨变，已命我阿史那公主精心装扮，来在两国交界，不日即将来往长安城。什么？两方联姻乃是大事，怎能如此仓促？一干礼数细节，日前已与宇文大冢宰达成协议。虽则宇文大冢宰被大周皇帝亲手诛杀，可阿尔汗也听闻皇上宫中空虚。既然皇上愿意与我突厥交好，那何不趁此良机？朕知道，文皇帝与突厥素来交好，联姻之事早有议论。可贵使也知道，朕国事繁忙，百废待兴，联姻之事容后再议。朕自会给贵国一个交代。怎么，大周皇帝竟要食言吗？文皇帝数十年前便与突厥可汗商讨联姻之事，可突厥可汗屡屡推脱，并未应允。此番贵使突然造访，
并言及公主已在边境。朕讶然，何来食言之举？这么说，宇文护答应的都是假的？朕并未指令宇文护筹办联姻之事，也并未许诺宇文护可以带朕商谈细节礼数，何来真假？大周皇帝这是看不起我大突厥了。现如今公主已在边境，若大周皇帝一意孤行，那么宋钦的10万突厥大军也不是好惹的。朕素知突厥雄兵霸道，可朕的大周朝也不是外强中干，两方连年交锋，战火不断，不过是旗鼓相当罢了。可如今今非昔比，大周上下一心，较数10年前时过境迁，只怕贵方此番出兵，也出师不意，出师不利吧。容我说句公道话，宇文护越俎代庖，替皇上答应了联姻，实乃是国事。况且皇上当时并无反对，现如今公主已经踏上送亲之路，便没有再回去的道理。看来贵使此番前来，是带着战书来的。大周皇帝所言极是，退婚是侮辱我大突厥，要么打，要么联姻对付齐国。大周皇帝，你选吧。朕倒是颇喜欢表里如一的人。阿尔汗生性鲁莽，出言无状，还望大周皇帝恕罪。不过这联姻之事，阿尔汗还请大周皇帝三思。联姻之事啊，却是双方熄灭战火、共享太平的良方。这么说，大周皇帝是同意联姻了？那在下立即发出讯号，送亲队伍快马加鞭，3日之内便可抵达长安城。慢着，公主舟车劳顿，想必远途跋涉已然疲惫不堪。倘若加快行程来长安城，贵体有损，岂不是误了大周与突厥的好意？大周皇帝这是何意？我不明白。稍安勿躁，朕但请公主在边界稍作歇息，以待长安百官做足准备，便迎接突厥公主入朝。大周皇帝所言极是，公主长途跋涉确实需要休息。不过现如今，公主的送亲队伍已经到了边界，不宜停留过久，怕是会有损突厥可汗的颜面。还望大周皇帝早做决断才是。大周皇帝，请。送客。贵使，请。突厥使者来势汹汹，肆无忌惮，看来突厥可汗早有准备，想与我一起联手对抗齐国。但若皇上不答应与突厥联姻，突厥势必以毁约为由，举大兵进犯州境。朕若答应，叫青所如何自处？一边是青所，一边是天下，皇上。娘娘，娘娘千万不能这样！哎，你别走！哎，就没见过娘娘这样的，谁人见到皇上不是抢着巴结？倒是娘娘老把皇上往外推。既然是演戏，何必当真？娘娘这样说可就不公平了。皇上对娘娘真心，可是日月可见，怎能说是儿戏呢？好，奴婢不说了，奴婢去给娘娘拿明天的衣服。哦，对了。不晓得哪个丫头这么不小心，竟然把娘娘的帕子丢在外面的花草上。还好陛下眼尖，一眼就看出是娘娘的东西。
喏，洗干净了。又回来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要回来？为什么总是要纠缠？难道我选择留下竟然是错的吗？你就是不信我。这个发饰是哄你开心的。你出去。这里是朕的皇后寝宫，朕不在这儿，你叫朕去哪儿？哪里都好。江夜妹那里，阿什纳公主那里，哪里都好，反正不是这儿。要是朕说，朕偏偏喜欢这儿呢？你不走，我走。哎，宇文佑。启禀皇上娘娘，江夜妹求见。宣。是。参见皇上娘娘。平身。娘娘刚刚还提到你呢。我是皇上。皇上刚才还在问姑娘何时进宫呢？奴婢今日刚到宫中，特意带了一些凤梨，想呈给皇上和娘娘尝尝。朕正觉得口渴。青锁，你不吃吗？味道不错。还是燕妹心细，知道朕的心思。朕此时面上平淡，其实内心火急。若心事不解，只怕天下大事都难以处置了。青锁，你当真不吃？可不要辜负了燕妹的一番好意啊！正好，皇上与凤梨就交给燕妹姐姐了。我身子有些不舒服，想小歇一会儿。那你喜欢吃什么？告诉朕，朕就容你小睡。红红翠翠意浓，心心念念无情。一朝和风潜入梦，红遍枝头照苍穹。是什么？想知道吗？想知道就自己猜吧。奴婢本是想去拜见娘娘，没成想坏了皇上的心情。不怪你。宫里的住所可还满意？奴婢本是舞姬，身份低贱，
皇上能在皇宫为奴婢留了一席之地，奴婢已经感激不尽，怎敢妄言挑剔呢？这便好。你在大司空府已有年分，即使朕做了皇上，也是不会忘了你的。日后，宫中的舞蹈教习，就偏劳你了。遵旨。皇上可是与娘娘小有嫌隙？皇上无需多虑，娘娘为人善良，对皇上痴心真意，就算是心里小有不悦，若皇上能真心相待，娘娘自是不会计较。娘娘，你怎么来这里？害奴婢好找。何苦来啊？皇上不过是兴头上的一句话罢了，何必搞得这么僵？皇上2天都没来寝宫了，再这样下去，真要被那江夜妹夺走了。那宇文邕本来就是江夜妹的，当初在大司空府，不就是他怀里搂着江夜妹，要我给他们跳舞取乐吗？哎呀，娘娘。哎，奴婢听御书房当值的小李子说，为了安抚突厥使者，皇上可是花了不少心思。可是那些突厥使者还是不满。哦，依奴婢看呀，皇上的心还是向着娘娘的，始终不答应突厥的联姻。奴婢还听说，皇上已经责令大臣拟定册封皇后诏书呢。突厥使者来势汹汹，可这联姻是从文皇帝的时候就已经开始。现下宇文邕回绝了突厥，又要册封我为皇后，种下了祸根，边疆势必战火连起。奴婢不懂，娘娘既然如此担心皇上，又何必疏远皇上？皇上这几日忙得连个影子都不见，娘娘难道就不心疼吗？娘娘，参见娘娘。免礼。这是在做什么？娘娘还是进去看看吧。皇上，这是在做什么？下去吧。是。你来的正好。朕今日发现御书房空气不好，所以朕要在此地批阅奏章。你怎么不喜欢啊？无妨，你按日常自由行动，当我不存在便是。奴婢参见娘娘。不必多礼。我第一次进皇宫的时候也是舞姬，所以你不必拘束。娘娘果然跟从前不一样了，出落得越发撩人，性子也伶俐。难怪皇上对娘娘会情有独钟。听说皇上正在准备册封大典，要册封娘娘为皇后呢。情有独钟，不过是他为了征服女子的手段罢了。娘娘如此，是错怪皇上了。奴婢看得出，皇上对娘娘是情真意切，关怀备至。皇上风流倜傥，在大司空府时不算歌妓舞妓，但是烟云阁就有30几个侍妾，虽然不比皇帝的后宫，可也差不多了。那又如何？皇上穿梭其中，怡然自得。直到夫人出现之后，情形便发生了变化。啊？其实
皇上时常不在府中，即便在府中，他也对娘娘假作冷漠。可背地里总是喜欢问奴婢一些关于娘娘的事情，奴婢无缘接近娘娘，便从侍从丫鬟那里打探到一些关于娘娘的消息，讲给皇上听。皇上望着远处，嘴角却带了丝笑意。奴婢侍奉皇上已有数年，知道该如何投他所好。只是那一丝笑意，奴婢就知道，皇上对娘娘是真的不同了。现在他做了皇上，依然钟情于娘娘。奴婢知道，就算是假的，奴婢这辈子再也没有机会装作被皇上宠爱了。假的？装？娘娘有所不知，这些侍妾与舞姬，其实都是皇上在做大司空时的幌子。皇上一心为了先帝，在宇文护与众大臣之间左右逢源，为表无志风流，特地在这些人前表示对奴婢等人的宠爱。其实大司空与我等有约，那只是做戏罢了。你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？难道你怨恨我吗？还是你只是他的说客，替他说些好话罢了？不，奴婢不敢。奴婢只是有些失落，若不是亲眼见到皇上对娘娘倾心牵挂，奴婢恐怕还会对皇上抱有幻想，以为只要努力，总有一日皇上会真心看上奴婢一眼。即便是做一辈子舞姬，奴婢也愿意。可是这一切终究是痴心妄想。那日在大司空府的亭子里，皇上将我揽在怀里，逼娘娘跳舞。可奴婢知道，皇上的手是冰的，他一直忍不住想要上前呵护娘娘。奴婢不知道，在娘娘和皇上之间到底发生过什么。但是娘娘，你真的很幸运。像皇上这样的男人，原本就把爱情看得很轻，可是他一旦对女子痴情，就一定是极深极深的。这对娘娘来说未必是好事。皇上的爱即使极深，便是把双刃剑，很容易伤人伤己。他越是在乎娘娘，就越怕失去娘娘。但自古君王为了天下便失去了自由，也许到头来加注到皇上身上的，只怕是痛苦。何况天下间的男人都是一样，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皇上除掉宇文护，权倾天下，世间上哪个女子不趋之若鹜？谢谢你和我说这些。说真的，如果你以后有任何需要我的地方，尽管来找我。多谢娘娘，奴婢告辞了。自古君王为了天下就失去了自由。经过了这么久，我选择留在宇文邕的身边，难道是错的吗？时间或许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正在吞服的毒药。我该如何面对宇文邕，又该如何自处呢？迷路了，怎么会跑到这里来？你猜对了，
皇宫这么大，我一个弱女子，又能逃到哪里去呢？青锁，你相信天意吗？你迟迟没回来，我担心你自己逃了出去。我派了许多人在宫中找你，可真正找到你的人，却是我自己。那不过是赶巧而已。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袁青锁，你到底装傻装到什么时候？曾经一心想要逃离，如今兜兜转转，又回到了原处。这一切真的都是天意吗？可是为什么天意却不告诉我以后的路该怎么走？也许今天所经历的一切，不过是他朝的一场空欢喜罢了。怎么会是空欢喜呢？你知不知道，从来没有人给我这样的感觉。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我就欢喜。哪怕你什么都不说，什么也不做，我也会觉得心安。青锁，我说过，如果你不相信天意，那么你可以相信我，我自会为你安排好一切，把世上最好的送到你眼前。我是不信我自己。娘娘，你醒了，奴婢刚好为您准备了粥。昨夜是皇上将娘娘送回来的，不晓得在哪里摘了这把花。哦，娘娘不心动吗？今日戌时3刻，于流萤临近后，不见不回。娘娘，这是皇上昨夜留下来的。娘娘可不晓得，皇上为了娘娘可是费尽心思，叠成这么精致的样子。娘娘，你不会不去吧？娘娘，娘娘怎么了？没事。碧香，今天外面天气不错，我想作画。娘娘，娘娘，墨都快干了。咦，娘娘，你这画的谁啊？不会是皇上吧？我哪有画他？我画的是我的兄长。哦，兄长。奴婢怎么没听过娘娘还有个兄长啊？我说有就有。碧香，这画画的不好，拿去烧了。烧了？
这画的这么好看，烧了多可惜，倒不如赏赐给奴婢吧。你要它做什么？奴婢要拿去挂在屋子里，日思夜想。原来咱们娘娘还有这么一位风流潇洒、英明神武的兄长。娘娘，这书都看了一整天了，还是吃点东西休息休息吧。嗯。哦，青青者娥，在笔中阿，既见君子，乐且友谊。娘娘，奴婢记得午膳前娘娘就看到这句话了，怎么现在还是这句啊？现在外边起风了，晚上有些凉，奴婢给娘娘准备披风吧。这样的天气，要是天黑了还在外面等，一定会冻出病来。我要去看看老楚，给他送件衣裳。哎，碧香，你帮我拿支茉莉花来。茉莉花？今天没采茉莉花呀，那奴婢现在去采。哎，等等，我自己去就行。那奴婢陪你去。不必了。这屋子里今天怎么有股怪怪的味道？碧香，你记得用檀香熏一熏啊。啊？娘娘今天怎么了？没吩咐奴婢采茉莉花。这屋子香香的，哪来的味道啊？哇，好多夜明珠啊！天空蓝色的雨，冷冷落在心里。梦中的身影，冻结回忆，默默的守候，只为你。盛开在悬崖的花，温热今生的牵挂。岁月中的你，像湿的脸颊，我却错过你年华。红红翠翠意浓，心心念念无情。一朝和风潜入梦，红遍枝头照苍穹。难道不是吗？可现在并不是吃樱桃的季节啊。这些并非是这树上结的樱桃，我派人去采购了樱桃，趁你睡觉的时候，派人将樱桃挂在树上。你不会怪我吗？我不值得你这样去大费周章。只要是最好的，我都会给你。宇文邕，我哪里值得你这样不离不弃，用心良苦？虽然不及生生世世，但在你转身以前，我必定等在这里，任君采撷，无怨无悔。宇文邕，你是想告诉我，今生今世你会倾其所有，在我转身以前，绝不会比我先离开吗？你看透了我的心。默默的守候，只为你。盛开在悬崖的花，温热今生的牵挂。岁月中的你，像湿的脸颊，我却错过你年华。彼岸花的泪在心上不断敲打，错过的我们有白了发。可惜复活的飞蛾，狂恋着火花，梦一场，爱恨秒成沙。模糊
今天外面天气很好啊。你还未曾出去，怎知天气可好？一大清早的就来跟我抬杠，你觉得很有意思吗？来，把这个喝了，我特意命让好了。我来。这一世让思念互相忘。今天你不用上早朝吗？卯时3刻你还睡着，我就去了。所幸今日早朝并无大事，所以这才偷闲给你送碗参汤过来。那突厥的阿史那公主，朕是一国之君，国事当由朕来决定。记住我的话，我的心只有你一个人，今世来世永不相弃。皇上，说。皇上，大臣们在御书房外等候，说有要事要回禀皇上。国事要紧，我马上回来。参见皇上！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众爱卿这是做什么？有事奏禀，可进去再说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齐国虎视眈眈，突厥大军压境，与突厥和亲之事，请皇上万万不可再拖，请皇上速做决定。是啊，皇上，皇上心力，中宫尚决。我大周与突厥联姻之事也是早有计划，皇上圣旨一下，立即化干戈为玉帛，何乐不为？眼下突厥使者愤怒满腔，执意离开，皇上当知后果，还请皇上三思啊！既然你们如此关心朕后宫的事情，那朕正好也有事和几位商量。朕决定，即日起便册封袁氏卿所为皇后。请皇上万万不可！皇上当以国事为重啊！皇上万万不可为儿女之情拒绝和亲，大周的命运存亡皆在皇上的一念之间呐！一朝不慎，满盘皆输，请皇上下旨与突厥和亲。皇上，臣有所闻，突厥使者因为连日多日得不到皇上的召见和答复，已经在暗中有所行动。现在突厥大军已经在边疆集结了更多的队伍，若此时册立中宫，只怕……朕知道，突厥大军已经逼近，齐国同样有所准备，等着伺机而动。此时该如何行动，如何平衡，都该从长计议。是。皇上，自古皇宫3000佳丽，不应独宠一身，请皇上以国事为重。皇上，古有妲己保嗣误国，皇上不应重蹈覆辙啊！皇上要以国事为重，以大周百姓为重啊！请皇上下旨与突厥和亲。卿所不是妲己褒姒，朕乃一国之主，倘若连一个女子都保护不了，谈何保护我大周，保护我大周百姓？
皇上，事情危急，请皇上早下决断。皇上不做决断，臣等愿长跪不起。皇上三思啊！皇上！为什么这么心神不宁？娘娘，碧香，你来的正好。宇文邕这个时候还没来，你陪我去趟御书房。娘娘不能去。为什么不能去啊？因为外面下雨。碧香，反正老楚告诉我了，不能让娘娘接近御书房的。哎，娘娘，等等我！皇上，卑职去劝了几次了，那些大臣都不肯走。派人送衣打伞。皇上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青锁娘娘与皇上情深意重，怎么会为了一个中宫之位让皇上陷于不义，让大周陷于危险？怎么，你也赞同朕迎娶阿史那公主？不，但情势所迫。徐司徒以几位大臣用尽方法，突厥使者只肯逗留到明日早朝。皇上，这件事情必须早下决断，要不然朝堂上人心将散，边疆上战火将起，我想这也不是娘娘所乐见。朕绝不能负青锁。哎，快点！快点！快点，把伞都给打上！诸位，你们还是早些回去吧。皇上不做决断，臣便跪死在这里。皇上早做决断，迎娶阿史那公主，为大周消灾解难。皇上，国事为重啊！皇上，国事为重啊！皇上，这些人太欺负人了。皇上娶谁是皇上愿意，怎么能这样为难皇上？娘娘，我说那帮大臣真是吃饱没事干，下那么大雨还不赶紧回家，留在这里触皇上的晦气。娘娘，你不必担心，皇上那么聪明，这事儿肯定能解决。参见皇上。皇上，外面天气有些凉，我去给你准备热茶。今日朝堂事多，我不好，让你久等了。你这一天都在忙些什么？我在想，这帕子上好像少了点什么东西，想再绣些什么上去呢？
我倒不觉得，可能是我的绣工太差了，将这帕子缝得走样，所以才叫你觉得少了什么。好了，哎，我还准备了你喜欢的桂花砂糖糕，你尝尝。还是青锁知道我的心。一看到这个，我就想起在齐国做人质的时候。哦，在敌国做人质，不但身边的人受人欺负，连自己都少吃没喝。来，给我的，不要拉倒，要。那是我吃过的最好的东西，从此我就记住了这个味道。青锁，啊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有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听到你讲这些，心里就觉得很难过。先帝说过，你吃过不少的苦，现在做了皇上，便不该再吃苦了。可我看你的脸，好憔悴。只要你能在我身边，就什么都是甜的。皇上，何事？太后有旨，要即刻召见皇上。这是怎么了？皇上，太后刚才淋了雨。淋雨？这不怪他们，你们下去吧。是。母后跪地要多保重啊！哀家只是想知道，淋在雨里是什么滋味儿。母后，我亲眼看着孝敏帝薨逝，看着明帝也走了，我不想再看着大周朝流血。皇上，你心里如何想的，我最清楚不过。你重情重义固然是好，但大局当前，你可是一国之君呐。儿臣明白。你的心思母后明白，可母后的心思你可明白？儿臣不能。太后的心思，皇上自然明白。臣妾参见太后。免礼。谢太后。青锁，你对皇上的情谊，哀家都看在眼里。皇上对你也是情深意重。可大周朝危在旦夕，明日就是决断之时了。臣妾明白，皇上比臣妾更明白。皇上已经告诉臣妾，明日早朝，皇上会宣布迎娶阿什纳公主。青锁，兹事体大，皇上怎会为了儿女私情耽误了国家大事？毕竟，迎娶阿什纳公主，不是皇上一个人的事，是整个大周朝的事。青锁，这正是哀家所乐见。皇上没有看错你，好孩子啊！我一直以为，两情相悦、相伴终生，是两个人的事，是应该的事。我会给你，可是我错了。青锁，我的世界只有我自己，
可你的世界不止你一个。